阳光洒落万华街头，历史脉络在忠贞心中流。身为三宝爸，我东家的担忧，为了下一代安全的路我来守。忠贞万华新力量，挺身而出守护家园的向往。爸爸的肩膀扛起承诺的重量，专业的监督点亮城市的希望。这是一场为家乡的战斗，握紧我的手，我们并肩一起走。当下所有烽火，让改变启动，支持新力量，未来不退后。忠贞万华，幸福永留。